The South Dakota Stories, Volume 4. I remember wondering why I'd ever visit South Dakota in the winter. But then again, why hadn't I? There was so much wilderness to explore, so many ways to restore my soul, and so many landscapes that put a smile on my chilly face. So why would I visit South Dakota in the winter? 'Cause this is where winter was meant to be. There's so much South Dakota, so little time. Hello, 你好，我是小芬。Hi, 你好，我是 Isaac。欢迎收听《喂说人话》。虽然这是一个心情起伏蛮大的一周，但是我觉得还蛮幸运的，我们还能够在《喂说人话》录一个专访，来调试一下心情，有没有？而且要录这个专访之前，我要谢谢我们《喂说人话》的好友，谁谁谁？冯以亮吗？对，就是一样。上个礼拜我就跟他在 WhatsApp 聊天的时候，他说：“哦，谢谢你们的节目，听了很好笑，然后很开心，谢谢很喜欢开车的时候听说人话，这么爱我们的节目，还真的他真的很爱你来，真是太谢谢你了。”对，然后我就问他说：“哎、哦，有没有希望？”然后我就问他说：“那你有没有希望听到我们访问谁？”他就立刻哦，就秒回陈永峰。我说：“哎，这个名字很熟。”是谁？他说他是一位礼仪师，然后他就 send 他的这个 Facebook page 给我，就是一元生命礼仪公司，然后我就去看了一下，然后就立刻下决定说好，麻烦你给我他的联络，我要访问他这样。我听成医院生命礼仪公司，是一元生命礼仪公司。医院，哎，医院，一元，哎，这是故意的吗？我们今天来问问他了。好，我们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陈永峰，耶、yeah! ，Hello， 欢迎你 ，Hello Isaac，Hello 啊，小芬，你好，你好，非常好，很开心能够让你来说人话，是是是，好的，你知道吗？其实啊。因为我的那个履历有放在台湾的104上面嘛，OK。然后最近几年呢，就有很多的这种身后事相关的公司，比如说什么龙岩生命啦，或者是富贵山庄这种类似的，但是富贵山庄是马来西亚啦，但是台湾的类似的公司，他们就一直来找我，问我要不要去当礼仪师啦，或者是去做 sales 啦，卖灵骨塔啦什么。后来我就想说，他们真的很缺人。我在想说，是不是因为我的样子、我的照片看起来就是很适合这份工作，还是怎么样？很让人能够安心的走的意思是吗？我不知道哎、欸，还是说他们真的在这个行业里面真是找不到人，所以他们就很 dumb，你知道，就是寄信给所有的可能那个年龄层，可能大概到了就是中年，然后想要转职的人，他就会想要 target 这些人，问他们想不想要来加入这个行业。也有可能像我们这个年龄，我们已经经历了很多的，可能看了很多的生老病死，然后我们的可能态度上啦，我们的生命观上也已经有了一定的一个成熟度，所以他为什么会 target 我们这个年龄层的人来加入这一个殡葬业这样子的一个，是是，所以这样的一个行业，我们猜测的对吗？是这个行业真的很难找到人，是这样子吗？这个行业基本上它在这个社会上它并没有到一个很好的一个社会地位了，或者说就你跟人家说哦，我是当记者的，那或者是我当老师当律师都还不错，那当你说记者没有啦、哦、记者还好做殡葬业做殡葬业的话就其实比较糟，所以如果说回以前一点点的话，他基本上就是可能没有读到书啊，或者是可能身世不是太好啊、甚至是可能一些被领养的啊，或者是更多的可能是黑帮哦，说他是由这样子的一些人群先开始的，所以他无论是社会地位也好，可能在一些既定印象也好，他其实都不太好。所以他可是到了现在哦，殡葬业开始由集团去经营嘛，所以他整个的服务啊，整个企业化的一个关系，那他一直要吸纳年轻人哦，所以他在近我觉得近十年20年吧。台湾是更早以前了，就大量的要需要更多的年轻人。台湾已经很明显看得到，就是都有年轻一批的人去接管了。那马来西亚也渐渐的有这样子的一个趋向，也是一个必然的趋势了。
你知道吗？我就是做功课之前，我先去看了，再看了一次那个《送行者》，就是2008年得奖无数的这部电影《送行者李医师的乐章》，就是大概去了解一下在日本，就是李医师这个纳棺的工作是怎么样的。其实，在日本当时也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那个男主角他本身其实是一位大提琴的乐手，然后他是因为整个 band 整个乐团已经经营不下去了，倒掉了，他就失业嘛，然后就找工作。我就看到了这个工作，然后当时呢在这个征聘上面其实是写的非常的含糊的，就说是高薪聘请之类的，然后他去应征了，还没有聊几句他就直接被 hire 了，就直接被聘请了，而且薪水非常非常的高，所以就透露出这个在日本或者是可能在很多亚洲国家、啊、对于这个礼仪师这个工作是非常的缺乏，而且收入是很高的，因为没有人要做。嗯，我这点就并没有。嗯，哦，在马来西亚并没有，并没有是不是，并不是这样的情况。但是我想，刚刚小芬她描述的这一段，其实我觉得你最想要问永峰的就是，那你当初为什么会进入这个行业？我没有被骗了，我也算是误打误撞的。就是我一开始，因为我是念心理辅导的、oh. 啊，所以一开始的话，所以为什么跟以亮认识？他在一间殡葬公司嘛，里面设立一个辅导部门，就那时候刚开始而已。我那时候念大三，然后我就念的有一点就是有一点失去方向这样子了。然后我早就有参加过他工作坊，认识他，然后我就跟他，我信息还是 email 他，我讲说，哎，我可以当你的助理这样子嘛，我就跟在你旁边，你要我打杂什么，我就跟在你旁边学习这样子。那时候就说，哎，他在创立着这一个辅导部门，就叫我来，要不要帮忙？我就说，哦，那好啊，好啊，我就过去了，我就休学一年，然后大概半年的时间在那边以实习生的身份呐、啊。可是那时候也是草创的，哦，我是这样子才认识殡葬公司的。所以刚刚我有跟大家描述过我的家乡嘛，就是一个连交通灯都没有的地方哈。其实我根本从小就不认识所谓的殡葬业这样子，我是到了那边过后，我才知道哦，原来殡葬业是这样子做的。所以那时候我的工作主要是负责就是去跟踪那个丧亲后的家属，以电话的陪伴的方式这样子嘛。可是我就发现，哎，我就知道了他们前线的工作，我就比较有兴趣。从他们一开始发生事情，然后就这样子去陪伴，一起解决问题，我觉得还蛮不错的。所以我在毕业过后呢，因为我在那边实习过，他们认识我，就一直问我，哎，你们有没有兴趣要来加入做礼仪师这样子。我回来后也没有马上做，我就做了一段时间记者，也没有一段时间了，就几个月。然后就觉得，嗯，好，我还是回去做这样子。结果就一做就做了7年这样子。那回到你刚刚一开始，你说你其实你的本科是念辅导的，心理辅导的，但你说你在第三年的时候，就是到了一个迷失的一个阶段，可以谈谈为什么那时候会觉得哎很迷失lost 呢？我是一个很爱读书的人来的，其实以前就成绩还不错这样子，学霸。没有啦，没有，就我是双联生，就是一开始在新界念书，然后过去台湾的嘛。然后过去台湾过后，我就整个就很不适应，就是可能以前我们在新界的时候有很多很不错的老师，然后我们的学习其实是很人与人的，就是我们很小班嘛，所以我们每次上一上辅导课，我们就是彼此的个案，彼此的智商小团体的概念。对对对，可是一去到台湾，哦，四五十个人一班哦，我们都是一直在课业上课，就是一直看课本看课本，我就非常的没有兴趣，然后觉得很冷漠。对对对，我觉得我到底在学什么这样子。然后我后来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因为是师范大学嘛，它有很多的科系，我就因缘际会之下就考了很多其他的学，我就去中文系，然后我就去了美术系，然后我的大四基本上就在这两个系跑，就斜杠了一些其他东西，我觉得也对我的人生丰富了很多，丰富很多。然后上一些可能是有关诗的课啊，然后美术的时候我上陶艺课，我很 into 上陶艺课，我上了一年，我还想说我的硕士我要去念那个陶艺这样子。Seriously，其实永峰，你刚刚有说马来西亚在这个殡葬行业或礼仪师，他的社会地位也好，或者是收入来说，可能跟日本、台湾的状况不太一样嘛，可能那边收入可能就会比较高一些些。那是什么样子驱使你或推动你，就是继续的在这个行业里面坚持下来呢？我觉得那个感受是非常真实的，就是说
我也做过其他工作，我做过辅导老师，我做过记者，包括还有其他的工作。那它带来的满足感，它很多可能是你跟同事之间的关系啊，或者是收入咯，是很主要的。但是从事礼仪师的这个过程哦，它带给你的满足感是你骗不到人的哦，但那种感动，那种温暖哦，是可能我自己也比较是那一种人啊，就是好像哦有需要这样子的东西，所以当我在每次在陪伴家属去经历他整个过程，然后我觉得可能你没办法去扭转说他从一个可能很悲伤的人，然后变成不悲伤，并不是这样子，但是在那一个过程里面，就因为你的出现，你的关系，可以让他好好的去抒发他的哀伤也好，好好的去让他们的这个最后一层不留下遗憾的这个整个过程里面，我自己是非常有满足感的。我觉得这样子的工作真的不该属于就是所谓的被社会给遗忘的一群人啊。我觉得通过可能一些包装，或者是他整个的殡葬的文化的一个改变哦，我觉得是有很多年轻人会想要从事这样子的行业，然后在我创办议员过后也确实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现象，也就是说我们把议员包装成可能比较年轻化，比较现代化过后，其实我收到最多的 inquiry 啊，非常难过的说就是有没有亲人，而不是你们的服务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子，所以你会看到其实他们是有航线，然后你问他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的话，那可能很多时候他会跟你说他经历过谁谁谁的丧礼，然后他或者他看到有一些很好的东西，或者他看到有一些不好的东西，促使他想要去做这样子的一个部分，所以我觉得是一个这样子的原动力吧，就一直促使我到现在。其实我看了你的 Facebook 之后，我就马上就跟怡亮说，怡亮，我好想认识这个议员的这个创办人，这个 designer 是谁，他们的设计师是谁，因为我觉得你们好像是如果不知道没有看到礼仪公司的话，只单单看你们议员这家公司的你们的整个设计，整个的这个色调的选择，会觉得好像是一家室内设计公司，或者说设计的，你知道吗？就很喜欢，真的就很喜欢你们的整个设计感，感觉很跟得上，很舒服，对，很舒服，很日式，很简约，然后很多的植物，可是你们却做一个非常沉重的一个事业，就是在他们的最后的这一段时间，帮他们打理他们的这一个最后的这一条路了，就是纳棺的这个工作，对。对，是，所以我想要知道这个议员这家公司这个创办当初你们的想法是怎么样的。现在大概可能问两位，就是你们认识的殡葬公司有哪一些，我相信可能你脑海里面可能会浮现两三个名字嘛，就是，对不对？对对对对对，两三可能两个名字这样子。 那他们的标榜通常会是什么呢？他一定是用一个条龙服务啊，还有或者是现在比较多应该就是什么高端大气上档次啊，通常是六星级酒店，对对对对对对，然后还有 Rolls Royce 啊，走着有尊严啦，载你啊，就是还是很回归到我们华人传统的一种要风风光光的离开这样，厚葬的厚葬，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就让觉得说哇贵桑桑这样子，可能我没有办法负担得起，的感觉，大概是这样。我们的想法当初就很单纯，就是说我们就去设想说，假设我今天失去了亲人，我会想去哪里？其实大部分我问了好多人，他们就 option 啊，就是说你会去一个六星级酒店的咖啡厅喝咖啡，很多人其实并不会讲，他们都是想说，我想可能去户外比较大自然，我想要回家，回到那个熟悉的家里面的感觉。所以其实 based on 这样子的点的话，那时候我们就想说，其实人们在失去丧事之后，他其实是想回到一个比较自然，比较不会这么压迫啊，可能不会太金光闪闪这样子的一个地方。所以当初在创立议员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是 based on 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去把议员的这个空间给设计出来的。那当然它也是涉及到可能很多人讲说很简约这样子，那其实是经费不是太够了，所以我们就不能够做太多装修，所以它其实是很多是在用软装的部分去搭配的。概念上面，因为现在普遍上我们说当殡葬给企业化之后，它其实有一个很成功，但是我觉得也是可能一个限制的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在卖配套，我们以前在提供服务，可是现在我们在卖配套。那配套它当然也没有不好，你可以事前去买起来，然后在你的财务上面做一些规划，但是其实配套并不适用于每一个人。
哦，尤其是当我们发现说每一个人的生命故事都是这么的独特跟特别的时候，哎，可是为什么他来到最后一层，我们所有的丧礼都长得一样？我曾经听过一个台湾的纸扎师，他就说他为什么会触发他要做这个纸扎，他是做非常精致的纸扎，好像他看到还是他去了梅艳芳的这个丧礼。哦，梅艳芳是一个这么的 fashion 的一个天后，天王巨星，对对，可是他的丧礼就是那一种，你知道吗？很古典，然后里面烧的这些纸扎灵物都是我们想象的那一种，就是你看过的那一种，他就觉得很难过，欸，为什么他一个生前这么有追求的人，可是死后他并不是没有追求了，他其实应该说是没有选择。所以我自己会出发促使我自己去踏进，就是我自己创办艺员的话，其实也是这样子。在我后期可能我比较熟悉整个殡葬的操作方式之后呢，我就开始给高，你知道，就开始多会问家属，我就开始会多问，开始了解他们的故事，我开始会问，就是说，哎，你还想要怎么做？嗯，就除了我们 package 里面，你还想怎么做？然后你就会发现，哦，其实当你这样子的问题出去，然后可能你稍微给他们一些方向的时候，他们会回馈给你很多不一样的东西。所以在我离开之前，我们其实有做过一个就是一个小女孩的丧礼了，所以这故事我也提过很多次，不过它其实是引发我就是到最后会觉得丧礼是可以客制化的，丧礼是可以个性化的，嗯，哦，是一个这样子的缘分之下呢，艺员的一个整个走势，其实我们就是想要，去打造就是每一个人非常的独特，非常的个性化的一个丧礼，但这不是适用于每一个人啊，因为它回归到就是你生前是有很精彩活过吗？如果不是的话，那其实可能也会反映着你的死后。因为我们曾经跟我的同事讨论过，我们就自己规划自己丧礼，他说我不知道怎么样，我就说，哎，你要小心，就代表你现在活的并没有怎样。所以我们常常说从死亡去学习嘛，所以他真的可以才在这方面有所学习跟体悟的。是，其实我听到永峰你在分享的时候，我真的是感觉到你在这个工作上面你找到了价值，然后你也找到了成就感。其实小芬跟我们做 podcast 像有一点像，就是因为如果你说为了赚钱才做的话，那根本就做不下去啊，一开始就失败了，是是，一开始的定位就是错的。最近我不是有看到有人就是因为说赚不到钱然后就停做嘛，就不做了，就是我觉得很可惜，因为你没有看到你做的事情的价值，价值跟意义在哪里。如果你只是一直想要赚钱赚钱的话，那你就会很快会放弃。但所以我就想要回过头来问说，那做到现在为止有赚到钱吗？至少就是能够养活自己或者是公司的人吗？养活是可以的，可是肯定是没有赚到钱。是有亏钱的状况吗？还是收支平衡？就上上下下咯，因为它不是一个固定的嘛，那可能有时候这个月的单子比较多，那有可能是一个月都没有单子的，就会很慌张。但是我们都很正面思考了，我都跟我的 partner 他们说，就是我们最大的优势就是我们案子少。我们可以做的比较精致一点。你很正面呢，欸，对啊，因为没有办法，因为其实从事这行的人，哦，他们都是很忙的，因为你不能够可能在很忙的状态底下，基本上你赚不到钱你就会离开这个行业，可是你要坚持在这个行业底下，但是你又一直在忙，其实你创造不出新的东西。所以当我们有空闲的时间的时候，其实你不单只说可以很好精致的去为一个主家服务，它带来更多的好处，其实是你可以一直在思考，或者是你可以做创新的部分。因为当你一直在忙的时候，其实你根本没有那个力气或者是时间去做，所以我都把这个东西当成是一个暂时的优势了。当然你不能一直这样子，因为还是要回归到现实生活的。其实说到创新这件事情啦，所以我想要问，就我本身来问啦，我是告诉我所有的身边的亲朋好友的人，我说我希望我的葬礼不要有葬礼，我希望 我走的时候不需要大家坐在那一边，然后有一个人有一个 speech， 然后有一个仪式这样子，我不要有那个仪式感。那如果说像我这样子的 case 的话，永峰你会怎么样来设计我的所谓的葬礼？其实还要需要了解更多了。你所谓不要有葬礼，你不要有棺材，你不要躺在那边的意思吗？ Exactly。
然后我有签大体的捐赠、okay. 我希望说、okay, okay. 呀，我死了之后就整个身体有用的器官就拿去捐赠给医学吧、嗯嗯、来做研究吧、嗯嗯嗯、或者是就烧一烧然后丢进大海就好啦，干嘛所以但是我又如果又想要永丰打造我的这个 Casting、哦、我的葬礼这种人的葬礼、okay. 你会怎么样来帮我设计？我是这样子去理解葬礼的。那在我终极的一个想法里面，其实我希望葬礼是每一个人留给家人或者是你的爱人的最后一份礼物。这个东西是设计给你自己，然后你是留给他们的最后一份礼物，所以它必须去很回归到你想要怎样，然后你想带给他们怎样的感觉。可是刚才我在听小芬这样讲的话，可能别人的部分不是你很着重的部分，你想照顾好你自己，我想要怎样就怎样，那当然这样子也很好办 啊但是我通常我就会希望说难道没有一些人你想要去照顾的吗？因为为什么我们会有葬礼，它其实是回归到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就是说当人去世的时候我们跟他的关系那个感受了，对于活着的人他会好像一下子切断掉。所以一个葬礼为什么以前的人摆这么久可能一个礼拜这样子，它其实是让你重新去学习你怎么跟一个死人的关系去 maintain， 就是这个人已经死了可是我们的关系还在，那你怎么样去学习这个东西？所以这个丧礼的过程里面其实是让你去学习这个部分的。那当然现在它越来越浓缩了，议员也是去创立的主要原因就是我们觉得这以前他们的这些仪式它已经不能够帮我们 connect。 打个比方像宗教仪式，比较传统的道教仪式，它其实道教仪式它其实是非常可爱的，因为道教仪式它就好像在唱戏这样子，它在唱你跟他的关系啊，他在唱你要怎么样去思念他，哇，我很对不起他，我没有养好我的父母这样子，他就在唱这些东西。可是重点就是我们不明白他们在唱什么，而且他们这种可能 overreact 的那个情绪，它不适合我们现代人的这种感受。所以它不只是视觉上的一个变化罢了，它其实还是一种我们关系上我们的表达上面的一种要去创造新的一个诠释。所以我觉得像小芬刚刚说的也非常有趣啦。so far 也当然有很多人会有这样子的想法，因为他们就会跟我说我不要这样麻烦了，我烧了就算了的了。对，我很怕仪式感，我很怕给人家负担说我来到这边我要怎么样做啊，我是不是要拜啊，那如果是我一些没有宗教的朋友是怎样啊，来到这边鞠个躬然后坐在那边要跟别人攀谈然后聊小芬的生前怎么样，他是怎么死的，我就觉得come on。 我大概有听懂刚才永丰说的啦，就是说简单讲就是葬礼其实他是给那些还在活着的人的，因为我们的观念一直就觉得说葬礼是做给是为了要送那个死的人走嘛，所以很多人就有这个心理负担说如果我没有做到光鲜亮丽的话，那走的人会不会觉得就不会送对啊，可怜啊，或者 他会不高兴还是怎么样，但其实没有人送终啊，其实真的耶，葬礼是给那些留下来的人，因为可能我 I don't know， 可能因为死的人他搞不好都不知道有这个葬礼的存在。 Exactly， 对不对？所以就是要给留下来的人，也像对小芬你讲的，对 closure， 你可能觉得很洒脱，觉得说好，那我死了那我就烧一烧，把我埋在树下或者是把我丢进大海，骨灰就丢进大海，就觉得感觉上很像非常的洒脱，但是你忘记了那一些思念你的人，爱你的人，或者是想要跟你有一些 connection 的人，他们怎么办？他们要去哪里找你？去大海里面吗？还是小芬的这个讲法其实是小芬的讲法其实是很多不只是年轻人，也有很多所谓的老人家的一个想法，就是他不要麻烦后代，他很担心他的孩子在帮他操劳，很担心他们造成他们的负担，要请假。对对 对， 对，但是其实我们真的忽视了，就是作为子女也好，作为他的爱人的一个关系，其实他们真的想要一点麻烦。他们真的想要做一些什么，对不对？最后的一个情感的一个负担，这样子。是是是，当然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很家族的，所以它不能够就是说那个死的人自己决定好所有事情，就好像你必须跟你的爱人去讨论。你想要怎么死，其实就像你讲，你可能都不知道了，不知道了，你没有意识，对，你可能都你都没有意识了，但是那一个人在留在那个才是真的在受苦的人，那个就是很痛的人，所以你跟他的沟通其实很有趣的，好像我就一心想着我一定要做到，你知道吗，让所有人在现场要哭，然后我一定要叫我的太太出来，我还没有结婚啊，我就叫我女朋友说你我再让你出来讲话，千万不要
我一句话都不要讲，他讲我要听别人讲，他讲可是我不要讲话。为什么呢？ 我问了我才知道，因为他讲说 他一定哭的，他哭了就没办法讲，所以东西他必须去沟通，然后也因为这样子，其实他可以让你们，你知道吗，你跟你的很亲的人在讨论死亡的时候，其实你们的那个气氛也好，你们那个关系他会去到 很 deep 的嘞，真的很认真的在讲的，如果真的我有一天走了还是怎么样。因为我经常会讲的，因为一碰到年轻的个案的时候就想到，我碰过一个一个太太，她才40多岁，她就很依靠这一个男人，她老公是一个很事业有成很顾家的人，可是就因为摩托车意外走，然后这个太太就是连交电费单啊、打油啊都不会，不会哦，都不会，而且她已经常年没有跟外界联系了，她就这依附着这个先生，所以她一下子断一根柱，可是那根柱就是她唯一的柱子，就是她的生命的全部了，对，就倒塌了。但是你也可以看到人的一个韧性了，其实真的倒塌哦，他还是可以从废墟里面拨一拨，然后他又可以站起来了。所以永峰，其实你真的看起来很年轻，你大概20几30出头而已嘛。哦，32。32岁。那你在这个年纪就看了这么多生离死别。生离死别。对，特别是死别的部分啦。就是会不会也让你变成一个可能比较豁达一点的人，或者觉得说啊，老子真的是看了很多了。会改变你的生命。生命当中一些阿里不搭的困难对我来讲啊，无所谓。无所谓。都是浮云啊，没啦，浮云。没这么厉害了，没这么厉害。我还是非常的那个世俗。哦，我还是非常世俗。只是当你真的认真在考虑一些可能在你生命里面的大方向的时候了，可能我觉得会比较准确。我所谓比较准确就是我知道在你生命的时候你必须去问自己这个东西你会不会有遗憾。就像我在创业的时候其实也是这样子的，因为我的生活很稳定，之前是非常好的一个生活，是非常稳定，也在做这算是我喜欢的东西嘛。创业的话其实它就是一个很大的危机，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一个 risky。 但是我就问回我自己，如果我这样子再过一生，我死的时候我一定不甘愿的，我一定很不甘愿。有遗憾。但是但是如果我做这个东西我失败了，我觉得也 OK 的，就是我应该不会饿死啦，我失败了我顶多就可能再找其他工作再打工哦，再怎样哦。那但是我就不会抱着那种就是哎，为什么当初我不 try 一下，我就不想以后老的时候啊，如果想当年我怎样怎样怎样这样子啊，我就很怕这样子。然后当然特别是跟家人啊，像我自己是沙巴人嘛，然后你回到去很多朋友的嘛，对不对？那回到去你就很想跟朋友见面，但是大家会避忌吗？还好是不会啦。那当然 BG 也有 BG 的故事啦，就我第一年的新年，我新年要值班在西马工作，然后那时候就团年饭，我就去我女朋友家吃饭嘛，结果她的爸爸妈妈就不是很开心，就想要我就是先洗个手洗个脚才进去这样子。 Oh my god、他们是很传统的福建人，所以是非常情有可原的、okay. 是非常能够容易理解的，但是你的感觉还是还是难怪会受伤啊！我跑，就我因为我年少时还有接案子嘛，就我还这样子可怜去帮人家接案子，然后那边也很搬当的，非常搬当。但是后来就很好，他们很了解我的行业，然后就没有了这一个隔阂，所以我觉得是可以改变的，即便是这么传统的老人家。那你靠什么来改变他们对于殡葬行业的这种既定印象呢？觉得哦，好像是脏，然后就是很污秽、很搬当这样子。好像我女朋友就会经常跟她讲我在做的事情、好像在做一个女朋友成为一个桥梁啦、跟他们沟通。对对对对，肯定肯定肯定，单靠我的话其实是我觉得很难的、一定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人，他们很疼爱的女儿，为什么这个女儿一直会跟这个这样肮脏的人在一起这样子？因为她帅咯，她怎么帅这么好看。他就跟他解释，然后当然也有很多的故事，因为我很喜欢跟我女朋友分享我在做案子时候的故事，所以他也是喜欢分享的人，他就会跟他的父母去讲，然后他妈妈后来就慢慢明白，就不是他想象中那种棺材老的那种感觉。那当然我也嘻嘻整整啦，就是我也不会好像邋邋遢遢这样子，讲话也有文有路，也不会粗粗鲁鲁，因为可能在法生他们的感受感觉很多的印象里面就是那种你这个棺材老就是那一种人来的、所以他们现在不会了啦，对不对？现在就是 OK 了，都接受了哈。对对对。那我很想问这个问题，
因为坦白说啊，如果你问我说没有起心动念要去回复那个龙岩生命礼仪公司的话，倒也不是真的，因为我不是有一段时间很想要回去台湾嘛，很想说那什么都可以试试看，你知道吗？但是我心里面最大的障碍跟门槛是，我很担心自己在情绪上面会把持不住。对，因为 我是一个还蛮容易情绪受到波动的人，那每天如果一直看到这一种的生离死别的话， 我会担心我的情绪波动会很大。那所以永峰，我想问你的就是，我这个担心是不是有一点太多虑了？其实坦白说我最喜欢你这种人了。如果说要选离世啦，因为我始终觉得如果你是一个我所谓冷漠的人啊，容易把自己隔开的一个人，你很难在这个行业待得久。因为什么呢？你身边你接触的人他都是一直在处于那种很伤心的，很可能很低落的一个情绪里面。可是你一直在隔，你会很辛苦的，然后你会一直觉得跟这个整个大环境格格不入这样子。那我宁愿你就是可能你一开始见习的时候，可能你不会一开始就独立接案子的嘛，你就跟着嘛，你就在背后偷偷哭啊。我主家也笑过我的，我在帮主家做追思会的时候，就追思会嘛，我很喜欢做追思会的，每次做追思会我就做主持人的时候，我讲完就然后我就去后面，然后他们来讲，我就在后面哭嘛，我听到哭啊，然后那个家属就笑我，他说你不要以为我没有看到你在后面偷偷哭啊。他虽然是讲笑，但是那个家属是那个上府来的，可是你知道你们的关系又不一样了，他知道你也在为他的家人的失去而难过，然后这份难过是真的，是真心的，然后他也知道你想要再帮助他，所以我觉得我们里面的那个柔情啊，或者是那个感性啊，是一个很珍贵的一个部分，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做到的，因为现在他就是很难去 connect， 他很难跟那个人 connect， 好像我爸那就属于比较难 connect 的人哦，他的情绪不会这样容易跟人家有好像渗透这样子，所以你是互补哎，对对对，两个就是一阴一阳，一正一邪，一个很情绪，然后另外一个就非常冷静。是，当然任何东西过度，它都是可能很难的，但是可能你真的一直在哭，没办法工作，那就变成你好像只是那个就需要你的 partner 出来伤心的人。是永峰，因为不要说什么啦，我现在看到了在乌克兰的那种战争的照片，我都会觉得很想要哭。就不要讲说，如果是看到在现场的人的话，那你是怎么样去排解自己的忧伤或者是悲伤的感觉？因为真的是在工作上面要遇到很多嘛。我尽可能不要在工作的时候太排斥这些情感。哦，就是我尽可能哭就哭吧。我是算是很容易流泪的人，可是我不会很多鼻涕很多眼泪的人。但是我不会太过去克制抑制这个情绪。我觉得还是要处理很多事情，是我不能真的是我难过跟你抱歉，然后比家属还要难过，有没有？你知道，我其实觉得永峰他念辅导专业这一个是对他做这个行业是非常有帮助的。 对，因为他的 basic 他的 training 就是来自辅导，所以他就非常能够知道人的情绪啊，人的什么东西要怎么样去排解，是为什么会这样。Right. 就是你在做一个同理的同时，但是你不会去好像完全当你自己是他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对，然后我觉得这个部分已经帮我排解了不少的这一种负能量了。因为你如果全部都收着，然后你就把它带回去，你更难排。可是你在当下可能你已经排了一半了，回去的话，就像我说的，我一定要讲或者是写。当然写的话对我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每次写的话你要再去经历那整个难过的过程，所以我就很难产一些文字，就是因为这样子，就是因为我必须去在家属的那个身份去思考，然后每次一在家属我就觉得好痛，就每次很难写了，然后就跟女朋友讲啊，就把它讲出来，然后当然一些我觉得像大家都知道的一些运动啊，这些东西是很重要的，去接触阳光。我每次去看中医哦，他都给我一个 advice， 就是你必须要晒太阳。可能一看我就觉得我阴气很重啊，就会叫我真的，他就叫我要多晒太阳。OK， 好了，我们马来西亚最不缺的就是太阳。OK， 对，还好。我好奇的是，中医是怎么样看到一个人阴气很重？我不知道他，可能我也有讲，我的那个工作啦，
所以、oh, okay. 所以啊、没大概就没搞不好中医师是害怕也没有他觉得不会那我想问一下永峰哦其实在马来西亚或者是国外我觉得当你离世的门槛一定不一样在国外可能门槛就高了一点但是因为我们在马来西亚很需要这个行业的人但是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大概需要什么样的门槛需不需要胆子够大啊不怕亡者啊不怕去碰触这个大体啊或者要有像你的 partner 一样要很高的 EQ 懂得去晒太阳懂得去排解这样嗯，如果我说比较实际上的门槛哦，就是像学历这些是没有的啦，嗯、是完全没有的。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工作并没有去纳入一个，它并不是属于一个专业职业嘛，像老师还是任何东西都好，所以它并没有任何的门槛，你是什么都可以来做，也不需要去考一个什么样的文凭，跟医师的文凭。对对、嗯，马来西亚并没有这样子的东西，那台湾就有哦、嗯，所以台湾它是需要去考试的，所以这样其实是非常好的，因为它保障了这个行业。那我们所谓马来西亚，但像你说的那一种所谓心理上的一些门槛，它我觉得是有的。哦、因为你可以看到很多它不单是你自己你还需要家人的 support、哦、因为你做这个行业的时候你刚开始你一定不太适应的因为要你一直要接触死人、哦、你几不怕都好了像我自己、哦、我也不怕的因为我在做离世之前我就是在做记者嘛记者我就是跑意外我也是经常去停时间、对对对所以它就是一个、好像命中注定这样子 but anyway 就好像我刚开始接触实体的时候我也不 OK 啊就是我摸我看我没有问题但是有一次、哦、那个实体的手通常他们这样会放这样子的嘛、那个绳子在胸前或肚子上这样子对对对他就松了他就这样掉下来啪这样子吓死我就一个小小动作罢了就是我转个头嘛然后他手就一跌下来 pop 这样子就当下你的感觉是什么就他火起来了对对对对对所以不要讲完全不怕背还是会怕的我记得那时候公司、哦、我们那个 thumbprint 它是绿色的嘛那个光是绿色、那个、然后有一次、那个、LED 对那个灯对、嗯、然后有一次半夜我就回去然后值班嘛就接到 call 然后就进办公室了因为它是玻璃的然后那个光就在那一边、嗯、然后一转我就看到那个绿色然后自己的倒影然后绿的吓死也吓了就冷了一下然后、欸、你很胆小哎、欸。是所以可是我不怕的我都跟人家讲我不怕可是你知道吗你很容易自己吓自己还是会有一点怕所以想想回的就是你还是会有这种压力的可是你想象、哦、你当然有这个压力可是你想要克服、可是你一回到家、哦、特别是可能是你的partner、你今天有没有做 case、哦你有没有死人啊你就不要碰我你的另外一半你先去他讲这样的话对对对或者是你家人我听过的就是他们不要跟他同桌吃饭有去到这样严重了因为他也很叛逆 他家人不给他硬要去所以他其实是很双方的你自己可以接受然后你家人也不要这么排斥、哦、那你可能可以在这一行走远要不然就是另外一个情况就是说来上班两三天你生病了、一生病然后家人那边就惨了哇、哦、不可以啊这个东西你冲啊你的病卡到音啦卡到音啦对对对对对然后他就做不久、所以很多他其实来上班两三天有一点小车祸啊生病啊可能一天他就离开了这样子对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也是我们做殡葬业的一个责任我们怎么去让大众去认识这个行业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哦、那它也有助于说让我们招到更多人或者是让这些人可以做得更久这样子 我觉得大家不要去排斥另外一半从事这个行业啦因为尸体谁不是每天都在碰呢你每天吃的鸡猪牛羊都是尸体啊那我也可以讲说、啊、哦，你今天吃了鸡不要来靠近我因为你接触尸体What？ 两位都是素食吗？没有，我不是，我不是有脚的。我常常都有在吃尸体，所以。但是，但是我对，没错。但是永峰，我想要问的是，在疫情发生这一两年，我相信从事这个行业肯定是更加遭到身边的人或家人、亲人、爱人避讳吧？会不会觉得说啊，你干脆？不要做吧在疫情期间你知道你带什么回来或你接触到什么人万一你染疫了吼啊你是加麻烦的啦会不会有这样子很多这样的被嫌弃我是比较幸运是因为我是自己住了就我家人没有在、oh, 所以我可以很自由自在的去停尸间接这些 COVID 的案子、okay. 但是我真的很想说就是死人吼无论他有没有中 COVID 都好啦他永远不比活人可怕就好像以前没有 COVID 的时候、人家问我死人可怕吗我讲
活人更可怕。真的，你看到活人在争家产的时候，你看到活人因为可能啊，突然跑来一个小三，对，或者是发动战争，这些难道不是活人做的事情吗？你很会看花，王仁杰，对不对？回到 COVID, 真的啊，活人真的比较可怕啊。是，回到 COVID 其实也是的。其实我不太敢讲这么大声这个东西，因为它并没有很明确的证实。就是其实活人的尸体，它传染率其实是非常的。因为那世界卫生组织、哦、他们都其实有发一个，他们发了，然后过后没有再 update 了。他们是说尸体不会传。当然也有一些案子讲说尸体会穿的这个、啊、不然为什么无论如何它都没有比活体这么夸张的啦。但为什么我们的卫生官员就是说、嗯、哇，如果是 COVID 的话呢，一定要立刻包扎，然后所有的人都要穿 PPE, 然后家属不能接近，不能帮他洗身体换衣服，然后立刻土葬或立刻烧掉。因为大家对于这个病毒认识还不够啊，你自己想才两年的时间嘛。所以大家就是尽量看怎么样能够防堵它，就防堵它。是没有错的，因为就是在没有 COVID 之前，我们都是觉得尸体肮脏，我们觉得尸体会传染疾病、嗯、我们觉得尸体就是很容易会把细菌传给的，我们都会这样子去觉得的。但是你不知道，其实那些细菌在活体是最好生存，它并不是在尸体、嗯、也是世界卫生组织已经表明了，就是除非是好像很大规模的尸体摆在一起，它会产生可能像是一些叫什么瘟疫、传染病，对对对、嗯、但是其实尸体是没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的，就是好像刚才 Isaac 讲的鸡啊猪啊这样子，你并不会因为这个东西死了哇你还煮来吃还是什么、嗯、其实尸体它并没有我们想象这样子、哦、很多病菌，它就是臭，它可能会臭，它可能就是会肮脏，有一些小便啊大便啊或者是血液，但是它并不危险。所以 这也是我一直很想去跟大家表达，为这个当然它涉及到很多了，就是不能说完全没有传染性，可能它有一些很危险的疾病。我们私底下跟永峰聊了，就是接触过死状最惨烈的尸体。永峰你要不要再讲一次刚刚那个老人家、嗯、你是发现他的时候是怎么样？因为他其实他是有家人的，只是说我也不懂是什么原因，但是他就是选择自己一个人住，家人可能两三天才来送菜给他，他就自己煮来吃。所以我们发现的时候，就是因为他的屋子是密封的嘛，所以即便可能是两三天罢了后，然后他是那时候是煮完那个菜都还在桌子上面，所以他还没有吃的他就走了。所以但是他的腐烂程度就非常的严重，然后地上、哦、都是一层那种血凝固了，又有湿水又有湿血，所以他其实是一个，我不懂有没有看那个遗物整理师啊，他里面也是描述很多这个的，那个湿血就是黏黏的、嗯、像干这样子的。对，然后他死的时候他就这样跌去墙壁，然后就这样死，然后撞到墙壁这样子。对对对，他就这样子撑住，他就这样子撑住了两三天、嗯哦、所以他肉这边、哦、颈部他就烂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很多的蛆、嗯、他的眼睛啊嘴巴啊跑进跑出跑进跑出。所以那时候一个做了十多年的那个护理师啊，就是专门做大体的，讲他不要进去，他一进去他闻到他看到的时候他出来他就一直哭。当然这样子的案子其实就要直接送去火化场火化了，当然警察会来 investigate OK 了，然后我们就立刻打包包装好，然后就送去火化场。但是问题是那个去帮他把那个尸体整个就捡起来软软水水这样子，到底 要有多大多大的一种勇气，嗯，你不看也不行，屏住呼吸能够屏住多久，然后又没有氧气筒。对，所以就戴很多层那个口罩、手套，全部都 double 啦。那口罩好像戴三层。我对你们的敬意如滔滔江水，都没有办法形容我对你们的崇拜跟尊敬。不会了，谢谢谢谢。希望你对他们的崇拜跟尊敬可以反映在他们未来的收入上面。他们的收入也可以如滔滔的江水。你就是一个理智派就对了，你就是要理智到底。应该我真的反映在这个部分，就是就不要说我们在赚死人钱，因为死人钱不好赚哦、啊，真的不好赚。你听永峰刚刚讲，他刚刚叙述这一段，你就知道这个工作真的是，你给我100万我都不想做啊。我觉得其实我们的社会应该要有一个这样的认知啦，就是说，特别是这一些越多人不敢去做或者是不愿意去做的，如果有人去做了，那我们就要给他 respect、嗯、
然后这个 respect 不只是说我们打心里面尊敬而已，而是说也要照顾这些从事这些工作的人的生活。那像我们这么多人都不敢做，他们去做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就是多付出一点，让他们也过得好一些，对不对？不要再讨价还价，或者是觉得靠近他们是很污秽的事情，是会被煞到什么之类，千万不要有这样的想法，不要有这样的想法，包容他们。真的啊，活人才是最脏的，好不好？最污秽的就是活人的，是那些活着的人啊。你看现在在乌克兰发生的事情。又来。好，那永丰回到议员。对，那你们都是怎么样帮他们量身打造一个葬礼的呢？通常其实坦白说不是每一场葬礼都是量身打造的，还是有很多就是说所以还是有配套的。他有配套，但他其实也不是说配套，他就是一些基本的问题，就是你要火化土葬，你是基督教还是佛教你要在那里办事 basic 多少天。那如果再多的话，就是我会请他描述这个往生者的生平，他的个性是怎样，他喜欢吃什么东西，喜欢听什么音乐，他有没有一些特殊的爱好，他有没有收集一些可能画画，或者是他自己有一些画，那我们可以在上里面展示对，因为就讲说是个性化，所以他并不会有 standard 的东西。当然因为你做多了嘛，大概你可以照片这种是一定很好用的咯那你当然还会有一些可能比较特别，像之前有办过就是那个女孩子，她很喜欢荡秋千，她很喜欢荡秋千的原因是因为她一出生她的脚就不能够走路所以那时候我们就突发奇想，就设计了一个秋千来挂她的照片，把她的照片放在一个秋千上然后因为她年纪很小，所以来的人又不能上香又不能鞠躬他们要做什么好，他们就摇一摇这个秋千所以它不只是一个创意而已，这个创意本身它有仪式在，这个仪式本身它可以让在世的人跟过世的人有一个连接。我觉得你们好诗意就需要有一些这样子的。而且我觉得你是一个细心的人你觉得你是细心的人吗？就是观察入微。我其实我这样讲我女朋友一定不认同整个就出之没有，但是我女朋友可能会讲说你的细心都用在工作上了对她每次就很佩服我，她说为什么你可以安排这样的东西可是在家里面的时候就忘东忘西随便啦这样子 对好来偶尔也是把这种细心比如说在情人节的时候也稍微施展一下这样子对不对维系一下感情也不错那永丰你在这个行业已经十几年了对不对没有没有 我七年我的 partner 是12年对啊他才32岁才七年十几年他是对啊他十几岁就开始做吗不可能吧那有没有遇到一些很反传统的一些告别式比如说他不要任何人掉一滴泪或讲一些很丧气的话像开演唱会或 party 的方式来送他有没有我们马来西亚的整个文化大部分的丧礼都是由家人去决定很少很少碰到就是这个人生前已经交代到好他的意愿是什么他大概交代的东西就是他要火化土葬他要什么宗教这样子就是这些咯不会 detail 到就是说我要你们穿什么颜色的衣服过来 OK 我要你们准备什么食物没有所以大部分他其实都是由家人去决定而刚刚你讲到的东西很多时候是由家人来讲的你让他讲什么吗 他跟我讲永丰我不要哭的我不要很伤心的我知道是他不能的因为我跟他沟通嘛我知道他做不到的因为你对生命对离别的豁达不是你突然间就做得到的它是一个生命的厚度你要总之很难然后他就这样跟我讲我就讲 OK 好好好我们就在选那个歌曲或者是我在主持的时候我用的 tone 就尽量不要这样可是结果他一去到棺材旁边他就哭到要死所以你准备好的 setting 格格不入这样setting 很欢乐就在那边大哭你的所以我都跟他们讲说其实我们不需要去要求大家不要哭的因为你越爱这个人你就很难不哭但是不代表我们不可以笑Okay. 你可以哭你可以笑我觉得这样子的画面是最和谐的因为通常我们都一直讲说我们不要哭我们不要流泪那个鼻水就一直流一直流一直流这样子何必呢何必呢就是你就哭着讲讲完了你再讲一些好笑的东西大家就笑我觉得这样子的部分是最人性化的就是我们就一边哭一边笑一边哭一边笑这样子因为有一些人不可以笑的
就是以前班当啊，就是哎、欸、笑是很不孝的，你知道吗？不尊敬，笑出来，对对对，啊、尤其是你作为长子啊、孩子，你在那边大笑哦，那些老人家会觉得。台湾不是还有那个什么孝女要就是请人去那边哭吗？对，我只想问，对我只想问这个，现在还有人这样子搞吗？对对对，就找人来哭。台湾还有。这边还有吗？这边比较没有，是不是？哭得越大声，就代表是越孝顺。越孝顺、嗯、啊。对、okay. 他这边的话啊、在一些可能比较偏远的地方啦，比较乡村的地方，倒是还是会要求你哭的。但、啊、现在是哭的时候，哭这样子。天哪，像表演一样，对对对，来演个哭戏给我。但我觉得。我们可能还是要尊重啦，因为我觉得不同的人可能有不同的方式来表达他们的悲伤，他们可能请人哭是因为他们自己可能哭不出来。我觉得在不同的文化或者不同的家庭可能状况不太一样。我想到一个 scenario， 就是说他不想在大庭广众哭，他可能有身份地位，所以他找人来哭，但是他搞不好默默自己在夜深人静的时候他是很难过的，他也哭。Maybe 他不会表现在别人外人的面前。不过比较难过的是这个都不是他们请人家来哭的一个原因哦，并不是说他们哭不到所以他们叫人家哭，因为那个哭他是有一些习惯的，就是、例如说他们在卸步的时候就固定有一个地方要有很多人在那边跪着哭，所以他其实是社会赋予要有这样子的仪式。然后可能他们家里面的有一些老人家就讲说哦，这个是一定要做的，所以就请人来哭这样子。所以so far 我了解到的了，但是我还感觉不到就是说哦，因为我不想在大家面前哭所以我请人哭、好像比较不是这样子的一个原因，它比较是这个社会所赋予的一种没有啦一种价值。 我的意思就是说它可能是一种 scenario， 它可能是一个可能性，那或许也有一些可能是因为就是传统文化的关系嘛，那每个人表达悲伤的方式不太一样，或是每个人想象中的丧礼不太一样，我觉得就是给予尊重了。那他们如果是要这样办的话，虽然我们看起来有点有心、就觉得叫人家来哭我们可能不太理解，但是哎，这个世界上我们不理解的事情太多了，我是这么觉得了。不要让贫穷限制了我们的想象。我们其实就是因为没有钱去请人家哭。没有啦， 我关心的东西比较是说他们其实并没有去想这个事情。就是他们在生前的时候并没有去想这件事情、这个事情是当事情发生的时候姨妈姑直接跟你讲说哎、要请人，好我们就请，要做这个、我们就做、然后做出来的东西其实连他自己都觉得哎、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他不知道为什么。对，是因为我们太少去讨论这个东西，我们太少去讨论这个东西，所以就是其实像我的身份哦，其实他有点像医生，今天你来看医生哦，那你讲你什么不舒服我开什么药你基本上就吃什么药，对不对？你不会去反抗，如果这个医生是没有 ethic 的，他没有伦理在背后支撑的，那他就可以为所欲为。所以其实作为理医师也是这样子，那其实他需要有一些伦理去规范，不然的话我随便了、我卖你这个东西，我说Isaac 啊这个杯啊、你要做啊，不然的话你妈妈在地下没有水喝，她没有杯装水，你很不孝啊，然后这个杯2000块，他这个 就是用别人的孝心以及恐惧绑架你，就没有伦理，就他就没有一个伦理。对，但甚至有一些他真心觉得这个杯是可以帮到他的，也有。所以永丰讲的这个比喻，就让我想到了多年前我去参加一个葬礼，就遇到了一些殡葬业者，他们就在那边聊天，然后我就给博，你知道，就在那边偷听。他就那边讲，哎、你知道吗？那时候啊，那个客人他不是说他要海葬吗？就是尸体烧了烧，就是把它丢进海这样子，冷对不对？结果呢，对，你怎么知道？结果呢，他的家人第二天就打电话来哭诉说，哎、拜托。可以帮我再办一次的葬礼，因为我一直梦到他，这几天他走了之后我一直梦到他，托梦给我说他在海里很冷，他没有衣服穿，要我烧衣服给他。这些故事我听完了之后我就觉得他是演给我听吗？怎么说呢，我们很容易会觉得、当我们去不要去阻止海葬的时候，全世界人都会海葬。它其实就有一点像当你认同同性恋的时候，你会觉得全世界人都会变同性恋这样的一个一个感觉。神比喻、是，对，其实并不会的。我都觉得、你把那个尸体放在那个地下给它这样装着不可怕吗？也很可怕的。对啊，它也会烂啊，它有很多蛆啊在上面爬来爬去 啊， 对， 啊， 对， 对， 对，那是不是要托梦给你帮我烧掉它？只是因为你做海葬那个收费很少嘛，是不是你没有卖一块地这样子建墓、
杯、哦、他会找出一些理由啦，就是说哇没有地方拜，但是我不是去反对这些，我是很认同祭祀的、哦、我觉得祭祀是一种很有仪式感的东西，它可以凝聚一个家人的、哦、但是并不代表海葬的就不能祭祀、哦、嗯这当然我也不是说我就鼓励每个人都去海葬，也不是哦、每个人都有不同的需求嘛、哦、你要骨灰位，但是我觉得不必要去刻意去秒黑这个海葬啦、嗯、就是、哦、会冷啦、哦、尸体会等下怎样啦一堆啦，我听过就是很多这些因素也是会影响到家属的，所以有一些家属、哦、他会跟我说他想海葬，可是他好像不是很肯定哦，我就很怕了的，我就会要很小心处理的，因为你都怎么他海葬了，我拿不回来，你知道吗？对，除非你我就你海葬一部分，然后一部分留起来，一旦家人有什么样的反应的话，你再怎么处理？所以你不要玩这个，等下他跟你讲说，我看到我妈妈下半身没有了，这样子你更死啊！而且留那一部分谁要去切？你去切吗？没有，你是收骨灰的时候，你就一半分一个 om、哦、然后另外一半分另外一个 om、哦哦、对，我们是说骨灰一半一半，因为 not sure 嘛you're not sure so 你一半就拿去撒海，另外一半你们想清楚了，我们一般上我们会叫他先放着了，就是说可能放在庙也好啊，是是或者是比较有经济能力、嗯、他就可以先买一个位置没关系啊，就放着先放着收发是没有了，所以你可以选很便宜的物质这样子先买着一个放着，那日后你觉得这个东西很 confirm 了你要杀海，那我们才去做了解、哦、要不然真的很头痛，就是你跟我讲说要拿回来、嗯、我不知道要去哪里帮你找那个灰回来。永峰，其实你做这个行业这么久了哈，你会不会觉得说其实我们华人应该要再更多的去讨论生死这件事情，我们讲的很少，这就是以亮一直在做的啊。生命教育是啊，非常非常需要，我觉得就是唯独我们能够去更正确的看待生死，才能够可能更不害怕他的到来，或者是说为家人去，谁不怕死都怕死吧。那你有想过你死的时候你要怎么去处理你的葬礼？ Okay, 其实我讲过嘛，我其实不是怕死，我是怕死之前的那一段可能生病或或痛苦的那段日子、垂死挣扎。对对对、嗯，如果是真的是可以很 fresh 的死的话，像刚才永峰讲的，你知道被车撞一撞什么啊，那种还不错。就是不用太痛，或者是说你知道吗，就是在睡梦中这样子离开，哦那是最好的。我觉得我以前也是这样觉得的。哦是吗？可是后来我觉得癌症也蛮好的，不要太痛啦、哦、如果可以选、哦、因为你可以慢慢掉发，你可以慢慢道别到皮包骨哦，慢慢 OK 哦，慢慢你可以慢慢道别，因为不然你一睡梦中去是吓死人、欸嗯、除非你真的很老了啦，就是、嗯、不然你好好的你突然间睡觉去世哦，很可怕的、嗯那他情愿你可能遗留下来的遗嘱是很辛苦的，很辛苦的、但是你可以慢慢这样子走，然后不要特意去我说那种抢救啊，或者是很用外来的因素去维持生就拖延死亡了、嗯、我们不要特意拖延死亡，但是可以优雅的死亡，优雅的老死啊病死这样子、哦、其实是蛮幸福的，我觉得这样子是最上天最照顾的。是、哦、那至于你问我说我希望怎么样子的葬礼，我比较喜欢老外那一种、欸、就是干干净净的，然后大家在一起，我知道像 And Just Like That 的那个 Mr. Big 的葬礼这样，反正就是西方的葬礼啦，就是大家可以喝一点小酒，然后吃一点点心，对，然后聊聊说、欸、王能杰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哦他是一个假台湾人啦，你知道吗？就是你可以讲我的好话，混账，你可以讲我的坏话都可以 whatever， 然后一排坐的前男友有没有，如果真的有灵魂的话呢，我就会在旁边听是谁讲我的坏话，晚上我就会去找你OK 你现在在威吓恐吓大众吗？谁讲我是假台湾人的，你给我自己注意一点我死了一定去找你其实真的越来越能够发现越来越多人其实是很希望就是像 Isaac 刚才讲的那种方式的、因为觉得就是很简单，就是从人的这个表达上面去告别，就是去得到安慰或者是那个情感的抒发。是，我觉得这个需求真的是越来越多，我觉得是越来越多了，越来越想要这样子做。那天我做一个他是走客家非常传统的仪式，非常传统的仪式、可是呢
晚上我们做追思告别会，嗯，哇，大家一起唱海阔天空，然后他们就那个大 海阔天空，就是很感动的，就是很感动，因为他们是很义气的，很所以王者是一个兄弟。兄弟，对，就是这个很兄弟的，然后来了很多兄弟，然后他的哥哥也是很大哥的那种方式， okay. 哇！可是他就一边喝着，因为那天我们就准备，他没有，他们就准备了很多瓶红酒、白酒、oh,，OK， 啊，很多瓶红酒、白酒，他就喝，然后就哭着讲，然后大家，然后那些小的就出来唱那个什么阿拉斯加的海湾，嗯嗯，然后啊，最后我们就唱破译金曲。对，就连那个很小哦 ，I think 我过后问他讲他是四年级，他突然举手，你知道吗？他就在那边哭到很厉害，他就举手，我讲说你要讲话，他讲话，我就蹲，他讲他不敢出来，我就坐在他旁边哦，他也不敢面向观众，他就哭着讲，他讲说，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在生前就好好的陪伴彼此，不然的话这样子太难过了，他就，所以我觉得你看传统跟现代，它可以融合的，它不是一个好像完全排斥的一个东西。就中午的时候我们就做很传统啊，打沙尘啊，烧灵物啦，然后到了晚上大家就去抒发这个情感。我觉得他那个丧礼很好，是因为有老中少，他过世很年轻嘛，所以家里有老的，但是也有很小的 baby 小孩，是很好的，小的又可以看到传统怎么做，老的又可以看到大家的一个心情这样子。嗯，哇，这样听起来永丰你们是很，就是你们是非常的随着这个家属的意愿去办的，比如说像你刚刚讲烧房子这件事情，可能没有想到议员还会烧房子是吗？对对对，这个我还蛮意外的，因为我看到你们的造型，你们的整个你们的概念都是非常新颖的，非常的后现代的，但是你们也会去尊敬亡者他的家属的一些意愿哦，要传统可以，我们也可以传统，要给你塞工也可以，要给你念经哦，烧纸钱什么，烧房子烧车都可以。嗯，要不然找不到神力。没有啦，没有啦。我觉得纸扎是很漂亮的。嗯，为什么我觉得很漂亮？是一个文化，它很简单的去满足了我们的一些愿望。嗯，例如说，他就是想要唱卡拉 OK。然后我们就叫师傅做一套卡拉 OK 的那个东西，然后烧给他。你不觉得这样子就很简单的去表达了我们吗？因为我们觉得烧他就拿得到，这个过程这个表达它真的很诗意的，只是说我们乱烧了，现在就是啊，要么就烧，要不要就烧，烧越大越好，越多越好，那这个就本末倒置了。嗯嗯，因为到后来就变成我们要赚钱，所以我鼓励你烧多多。哇，一定！我看你的命哈，这个至少要烧五香。嗯，有的哦，真的有这样子的东西的哦。但是我是比较反对纸扎，烧纸扎这件事情。我是觉得，因为像我刚刚之前讲的，人死了之后不环保嘛，你就没有了，就走了，你就去 ，either 是去到你的天堂，或跟你的佛祖就往生净土了嘛，对不对？或者是你 ，you know， 轮回呀。Yeah. 你变成动物，变成一只蟑螂什么了 ？Whatever， 就是看你自己的业力吧。这是佛教的说法。但是我觉得你这个纸扎行业，哦、，I'm not saying that 这个纸扎行业是很不好、很万恶。但是我不希望去鼓励大家去给的这些生者一个希望说，说啊，我再烧一些东西给他，他在地狱或者他在另外一个空间可以用得到。我觉得千万不要有这样的想法，因为人走了之后，你不知道他去了哪里，他可能已经投胎了，他可能已经干嘛了。那你在做这个东西，是希望说他继续能够在六道里面去用到这些东西，是我觉得这个样的想法是要被讨论的。嗯，是是是，绝对绝对。我碰过一个家属很有趣的，他们也不太想要烧，但是因为有老人家，就烧一些了。然后我就听到他跟他的妈妈的对话，因为那时候他去世的是他的姐姐，然后他就跟他说，我们阿公阿婆过世的时候已经烧了很多了的，姐姐下到去已经有大房子住了，我们不用再烧了。所以这个有的时候真是烧给活人的，不是烧给死人的，肯定是烧给活人的，是啊，肯定是烧给活人的。然后他是建立在一个摊，你知道吗？就你希望说他还要住大房子，他还要有豪车，有 driver。我们每次都开玩笑啊，同业之间我们就讲说，如果真的活得这么辛苦嘛，然后你又这样相信纸扎，死了他就好了。一死我一烧你就拿刀，多好呢！这样子赶快死一死吧，那我就可以烧很多东西让你去地。而且我烧的话，我肯定是烧 bang 啊，我直接就烧一个纸扎铺下去这样子啊，我要什么我就 order 了。你知道之前有人烧比特币吗？然后最近因为比特币虚拟货币吗？怎么烧？快虚拟货币不是大跌吗？他们讲 shit。
之前烧那么多，现在全部贬值。真的假的？真的，真的。我在那个就是精品店里面，我就是看到有人在卖纸扎的虚拟货币 Bitcoin。我觉得大家人类都疯了。没有啦，就是我觉得其实我还是也，其实对我来讲，我也是尊重这个文化了，因为有的时候是活着的人，他觉得是给他自己的一种安慰跟慰藉。我觉得如果是这样的话还好，但是就不要太 overdoing it 啦。对，今天很开心跟永峰聊了这么多，让我对于行，我们的问题没有问完吧？对啊，我也没有照问。所以我觉得呀，今天跟永峰聊完之后，就让我觉得说Maybe 我除了退休之后除了去种菜之外，或许可以考虑一下这个行业。你种菜算了啦。哎、欸，不要看不起我，我还是可以种菜。我白天种菜，晚上去做礼仪，不可以吗？哎、欸，其实我觉得可以，我觉得你很适合。我最想就是找你们哈来做那个追思会的主持。我每次这种啊半同随的去做主持就很尴尬。欸，追思会的主持要怎么做？我们不行，是不是要先了解这个王者的生平啊？然后我会笑出来，我真的我会在人家追思会里面搞笑。其实人家可能不会，你一定哭到很厉害。啊、你说你这么爱哭，你一定哭惨了，我跟你说。但是我只要一主持，我就想要搞笑。所以、哦、很好、啊、很好，真的吗？不能太过了。OK， 好，那要拿捏那个度了、我觉得你们绝对没有问题。那天我有做一场，我真的很想请一些比较真的专业的 DJ 还是一些主持人去做。嗯，要不然我自己做、啊、你需要我们怎么做？就串场了，就整个场就交给你们，就开始说 OK， 现在、我们是来参加某某某的葬礼，然后我希望大家注意这些以下事项，然后等一下大家要上来讲话的话让我知道，就这样子而已吗？通常啦，我们做追思会，我们一定会有几个人选、一定要有至少你知道，可能你手上有四个人一定出来，一定要讲话的，就是他老婆、他孩子、他的老板，从他们开始、然后后面再做邀请了。那当然，我觉得一个可能能够就像主持人这样子啦，他不是只是请人罢了、那你自己也有感受的嘛，你可以分享你的感受、或者是帮他可能总结的不是很好，稍微可以帮他做一些小总结、当然更好的话就是整个追思会过后你的感悟是什么，或者是所谓的道理这样子，你可以把它提出来，然后大家能够从中学习到东西的、那它就是一个生命教育。哇，真的觉得你们太伟大了，这个工作真的是太辛苦了。好，谢谢有你们，谢谢谢谢，很感谢有你们，谢谢你们、因为有你们而让每一个人的、最后的这一幕、可以走得那么有尊严，这么的美丽、这么的有诗意。谢谢谢谢，好，谢谢来玩，说人话，谢谢你，感谢再来玩。 Thank you， 好的，拜拜拜拜。